哎呀，这么大一个镜头拆成这么点儿，这还能装上了吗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再来看一个索尼的电动头28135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故障现象。装好镜头，开机。开机的一瞬间，能听到镜头里有一些噪音。每次扳完快门对焦的时候，也能听到对焦组的噪音非常大。这种镜头一般是用在摄像机上的，对焦的噪音呢会被麦克风捕捉到，肯定是有问题，马上拆开检测。拆镜头比较简单，先拆掉卡口，注意连接排线，再拆掉主板的接插件，拆下主板，然后再一步一步的整组往下拆，不要拆散。拆到这儿的时候呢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好像是没有什么东西能整组的拆下来了，而且是螺丝都是往前固定的，所以呢从前面拆，在前装饰圈上放一些酒精，然后等待里面的胶融化，拆下前装饰圈，然后就是按顺序往下拆，拆下密封圈、UV 环，然后前镜片，然后拆掉后面的固定螺丝，分离主框架和对焦组。这一套就是索尼28135的对焦组，前面的这一部分是它的前置对焦组，采用的是超声波马达。这种马达如果出现噪音的话，也是那种尖叫声，和视频里刚开始的故障现象呢不一样，所以呢继续拆。拆掉对焦传感器，检测排线，焊掉排线，拆下马达驱动板，焊掉排线，小心的揭开，再拆掉固定螺丝，把对焦组从中间拆开，然后我们来观察一下对焦组的后段，没啥东西是吧？继续拆，拆下防抖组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能看到里面还有一套对焦组是磁悬浮的。这种磁悬浮的对焦组如果出现了问题，有可能就会出现视频开始时候的那种噪音。继续拆，拆下对焦组的两套回形磁铁，拆下对焦组。我们来检查一下对焦组上的两个线圈，能看到有一个线圈呢已经开胶松动了，另外一个线圈呢还挺好的。因为有两套线圈，只坏了一个，所以呢只是噪音有点大，还能继续使用。但是如果这种情况继续使用的话，坏的那个线圈呢会被拉断，然后呢就会彻底损坏。所以有问题呢一定要趁早修，好修而且还省钱。这个线圈呢我们用胶把它固定好，不管用什么胶，越结实越好。然后开始恢复安装。装好对焦组，回形磁铁，装好防抖组，装好前后对焦组和传感器，装好主框架，其他的东西全部按顺序依次装好。最后清洁镜片，我们来测试一下。开机以后反复对焦的时候，已经没有之前的噪音了，问题解决。关注我吧，咱们下期见。